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台风天妈妈。今天要带大家回味一下我小时候常吃的面疙瘩。它的做法有很多种，那我是以方便、简单、快速为主，而且我觉得也还不错吃哦。QQ 的口感很有咬劲，还记得以前小时候妈妈也常做这道料理。在冷冷的冬天，吃上一碗面疙瘩，整个身体都温暖了起来。木耳切丝，大小随性。葱切成葱珠，最后备用。玉米笋把它切成斜面块状，切一点香菇增加香气，不喜欢的人也可以放红葱头下去爆香哦。先丢入猪肉片下去煸香，肉丝也可以哦。喜欢吃什么料就加什么，像有的人喜欢海鲜，可以煮成海鲜汤头。放入蒜头炒香，香菇炒香，加一点米酒跟酱油，接着黑木耳、玉米笋、炒出香气之后，加水盖过食材。等水开的时间，我先来准备面团。好了以后，水也差不多滚了。200克的面粉配120 CC 的水，用顺时针的方向搓成面团。差不多像这样的时候，就可以开始下锅了哦。把它拉成扁扁的，不要太厚，这样面心比较快熟。现在做这道料理，使我充满了小时候的回忆。面疙瘩全部丢下去以后，煮个几分钟就可以了。记得起锅前还是要看一下面心有没有透哦。最后撒上青菜，这个真的蛮简单、方便、快速，可以动手做做看。盐巴调味。也可以再加一点白胡椒哦。喜欢今天的影片，记得订阅、分享，顺手按个赞，给我一点支持鼓励。